乌克兰从恰索夫亚尔、托列茨克、顿涅茨克等多地转移军队增援库尔斯克，北约装备在库尔斯克大街上阅兵，俄博主哭喊被北约侵略，痛骂为何不宣战北约。乌军阵亡飞行员视频放出，最后一秒仍在向俄军投弹。莱茵金属9亿收购美陆军最大汽车制造商。8月14号，随着俄乌特别友好交流行动进入到第8天了，另外2个乌克兰空中突击旅第82和第95旅的部队加入战斗。有视频显示，第95空中突击旅的士兵正在前往前线，而第82旅的运气就不太好了，他们遭遇了俄军的伏击，出现了一些伤亡。同时，这件事也证明了现在的库尔斯克州边境正处在混乱的状态，乌克兰军队进入库尔斯克仍需要承担一定的风险。总结最近一段时间的信息，已经可以确定，乌克兰在库尔斯克方向已经投入了6个精锐旅了，外加2个独立营和支援无人机、炮兵、侦察，甚至是特种部队。福布斯新闻认为，乌军的兵力接近了15000人。当然，这么多的兵力自然不是凭空冒出来的。如今多个消息源已经确定，乌克兰从多个战线凑出了这些部队，包括东部战线的重镇托列斯克和恰西夫亚尔。费城外交政策研究所的分析师罗伯特·李表示，鉴于乌克兰已经从前线最困难的部分撤出部队，很明显，乌克兰在库尔斯克的行动绝不是一次骚扰，而是有更大的目标。目前还不清楚所有这些目标是什么，但有消息称，乌克兰正准备建一个政府来对已经占领的库尔斯克行使行政权。与之相对的，俄罗斯在库尔斯克州投入了9个旅，但依旧没有阻止乌军前进的步伐，仅仅是暂时拖慢了乌军的一些进攻节奏。乌克兰媒体8月14号报道称，由于俄罗斯在库尔斯克市方向的抵抗日益增强，乌克兰在库尔斯克州的推进速度已经放缓。虽然一部分俄军增援已经抵达，并开始逐步稳定库尔斯克州前线，但乌军依旧在13号拿下了距离边境15公里的俄罗斯城市。同时，在苏贾地区依旧有战斗爆发，这证明了俄军正在试图夺回该城市。一名乌克兰记者从苏贾市中心报道，包括乌克兰军队至少控制了包括苏贾市中心的大部分地区。乌克兰始终是致力于构建一支超越现有部署的进攻力量，即在基辅集结了由机械化步兵旅构成的3大军团。这些新兴部队包含了约9个机动旅，核心装备大多是源自西方援助，并辅以至少3个由乌克兰自主制造武器装备的旅。尽管这些旅的核心仍是由经验丰富的士兵构成，但是西方装备大量涌入，其部队多为新进动员，训练质量参差不齐，训练时间也紧迫。过去1年中，乌军伤亡惨重，大量的初级军官、士官、老兵以及北约训练部队折戟沙场。新动员兵呢，需要在极短时间内掌握新装备，实现联合兵种训练。即便是这样，从库尔斯克战役也能看出，乌克兰军队已经展现出了比俄军更高的适应性、积极性和主动性。乌克兰战术独特，融合了北约3级指挥体系和苏联式高层集权指挥，强调火炮的消耗作用而非机动，同时整合西方精确度与情报进行远程打击。西方正在训练乌军进行联合兵种机动，以贴近北约作战模式。这种新的作战模式可以弥补北约军队通常需要空中优势的作战模式。目前战场情况很明显，乌军在短期内不会丧失在库尔斯克的优势，而相对的，其东线的压力会急剧增大。最近这几天，俄军已经开始在几个关键要点开始推进，也就是说，接下来的俄乌局势会变成一场赛跑比赛。这并不是乌克兰获胜，或者说对俄军造成重大伤亡的唯一机会，但这是测试乌军战斗能力以及北约武器性能的最好时机。俄军防御呢，并非是铜墙铁壁，却足以在多条防线上拖住乌军，为援军争取时间。其纵深防御旨在遏制战术突破转化为战略优势，尤其是防止乌军攻势形成不可阻挡之势。所以接下来乌军不会再大规模的在库尔斯克进攻，而是会通过稳固阵线持续吸引俄军。看过大兵之前这期视频的观众或许呢还记得，俄罗斯目前面临经济恶化、装备青黄不接、人力衰竭的多种情况。如果西方持续援助，俄罗斯的劣势将日渐凸显。
所以说，在俄乌战力再次出现平衡的现在，北约军援对于改变俄乌局势就至关重要了。一名著名的俄罗斯军事博主在网上哭诉，声称北约入侵了他的祖国。他指出，俄罗斯库尔斯克地区目前到处都是北约的武器、部队、后勤等。网上已经有视频证据显示，数十辆北约车辆、防空系统等在俄罗斯境内活动。同时，他指责克里姆林宫在俄罗斯遭到入侵的情况下，为什么不向北约宣战？超过35个国家正在将他们所拥有的一切投入到对俄罗斯的进攻中，而俄罗斯却没有进行复仇。大兵啊，这里要提醒这位博主，从始至终，俄罗斯都没有承认其库尔斯克州遭到了任何势力的入侵。俄总统普京及其他政府机关已经明确说明，这是一场行动而非战争，就像当年俄罗斯为了阻止北约东扩而对乌克兰展开特别军事行动一样。俄罗斯在历史上也曾数次要求加入北约，大兵相信乌克兰这次在库尔斯克州的特别军事行动也是为了阻止北约东扩。其实呢，普京不是不向北约宣战，而是根本不敢向北约宣战。在俄乌冲突中，俄罗斯政府和普京没能对乌克兰正式宣战的原因，可以归结为3大主要因素。首先，俄罗斯极为忌惮和以美国为首的北约国家发生直接军事对抗，这是最根本的原因。虽然俄罗斯拥有一定的军事力量，尤其是在核武器方面，但是在常规武器方面，与世界上最强大的军事力量美军相比，仍然是存在显著差距。例如2021年美国军费高达8174亿美元，而俄罗斯的军费仅为659亿。这有限的军费中呢，至少有一半要投入到核武器和相关装备的更新和维护中，这使得俄军在常规武器的开发和维持上经常捉襟见肘。一个明显的例子是，俄罗斯仅生产了不到10架的苏57，在无人机领域竟然不得不向伊朗采购装备，这在几年前呢是不可想象的。而在大规模冲突中，制空权的确保至关重要。俄空天军无论是在数量还是质量上都远远落后于北约军队。俄军在常规武器上的不足，在俄乌战争中已经显露无遗了。其次，不说俄罗斯对北约宣战，就算对乌克兰宣战，其战争的时间和烈度也都要远胜于当前情况，这将对俄罗斯内部产生严重的连锁反应。历史上有句名言叫做兵贵神速，不贵久战。对于俄罗斯这个进攻方来说呢，战争拖得越久，内部的压力和不稳定因素也就越多。例如，车臣总统小卡德罗夫在战争初期是高调支持普京，但随着冲突的持续，车臣部队的自主性开始越来越大，甚至开始独立于俄军之外作战。如果战争长期化，俄罗斯国内的不安定因素将会不断增多，对普京政权构成威胁。最后，宣战将迫使俄罗斯动员大量的义务兵参战，这将带来严重的社会和政治后果。目前，俄军主要是依靠合同兵作战，这种征兵方式对俄罗斯国内的稳定影响较低。然而，一旦宣战，俄军的征兵规模以及伤亡必将翻上数倍，这不仅会加剧俄罗斯内部的反战情绪，还可能导致普京政府难以向国内民众交代。大量的人员损失将进一步削弱俄罗斯的军事和政治稳定，甚至可能引发更大范围的社会动荡。综上所述，正是由于对北约军事力量的忌惮，对战争长期化后国内不稳定因素的担忧，以及对大量人员损失带来的社会后果的恐惧，俄罗斯政府和普京无法也不敢正式对乌克兰宣战。宣战呢，将意味着俄罗斯失去一切回旋的余地。而面对北约强大的军事联盟，俄军在常规武器上的弱点将被进一步放大，最终可能导致不可挽回的失败。乌克兰空军发言人尤里·伊戈纳特上校在社交媒体上发布了一段视频，展示了乌克兰米格29战斗机投放2枚法国提供的 AASM-250 锤子制导炸弹的瞬间。伊戈纳特表示，拍摄该视频的乌克兰飞行员奥列克桑德尔·胡米利亚在2024年8月12号执行战斗任务时不幸身亡。米格29战机作为乌空军的主力之一，再次证明了其在战场上的价值。尽管乌克兰空军曾尝试将锤子炸弹整合到苏25攻击机上，但至今未见公开成果。而苏27战机呢，也被推测可能加入了这一行列，成为新的炸弹投放者。
视频中，米格29战斗机携带的特殊挂架引人注目，它专门为 GPS 辅助制导系统而设计，展现了乌克兰技术人员在旧式战机上整合西方先进武器的努力和智慧。驾驶舱内 iPad 或类似的平板设备成为了新的控制中枢，与各种专用挂架一起构成了乌空军现代化的重要一环。然而，这份现代化的背后是乌克兰飞行员们所承受的巨大风险。伊格纳特上校坦言，使用美国提供的 AGM-88 哈姆反辐射导弹、GBU-62 JDAM-ER 制导炸弹以及法国的锤子炸弹，意味着飞行员们必须深入敌后，直面敌方防空系统和战斗机的威胁。他们依靠复杂的战术技巧，在生死边缘游走，只为了完成使命。战术轰炸成为乌克兰飞行员们减少风险的重要手段。通过精湛的投弹技巧，他们让非动力制导炸弹如 GDAM-ER、SDB 等从低空投放，有效避开了敌方雷达的探测。在谈及米胡利亚时，伊格纳特上校的话中充满了敬意。那位年轻的飞行员没有沉浸在个人荣耀中，而是更多地谈论着战友的英勇、伙伴国的支持以及乌克兰飞行员在 F-16战机上的训练进展。他深知重新武装乌克兰的重要性，也明白这条路的漫长与艰辛。如今，乌克兰已经开始接收多个来自西方国家的 F-16战机，但是需要充分发挥这些先进战机的潜力，仍需要数年的时间。在此期间，米格29及其他苏联时代的战机将继续承担起保卫国家的重任。作为西方精确制导弹药的重要发射平台，他们将在蓝天和稻田间继续书写乌克兰的荣耀。8月15号，德国防务界的巨擘莱茵金属公司以9.5亿美元的价格，将位于美国密西根州的先进制造公司 LOC Performance Products 纳入麾下。这一举动让其成为了美国陆军最大的汽车供应商，奠定了至关重要的一步。近年来，莱茵金属公司美国子公司在美国陆军的2大重要竞赛中是脱颖而出。他们正致力于研发一种名为 XM30 的未来战斗车辆，以替换老旧的布拉德利战车，同时也在为通用战术卡车竞赛打造原型车。XM30 项目的胜者将负责生产约4000辆，价值约450亿美元的战车。而 CTT 项目则有望于建造4万辆卡车，带来160亿美元的市场。LOC Performance 将被整合进总部位于密西根州的莱茵金属美国子公司，后者与美国政府是签订了一份关于外资所有权、控制权或影响力缓解的协议，这使得莱茵金属美国子公司能够作为美国本土公司在美国国内运营。该公司 CEO 斯蒂芬·赫杰在接受国防新闻采访时表示，随着莱茵金属美国子公司在 XM30 竞赛中的深入，他们必须展现出大规模全速生产的能力，而 LOC Performance 正是他们实现这一目标的关键伙伴。赫杰对 LOC Performance 赞不绝口，我可以说它是陆地系统领域中最可信、最令人印象深刻的公司之一，尽管你可能从未听说过它。他们既是重要的原始设备制造商，也是政府的重要合作伙伴，在多个关键陆地系统项目中占据着主导地位，并且是传统陆地领域主要供应商的直接一级供应商。根据莱茵金属公司的一份概述收购的文件， LOC Performance 的年度销售额预计在2026年将达到6.5亿到8.2亿美元之间。这家公司的先进制造能力包括强大的大规模焊接能力，在密西根州的3个工厂和俄亥俄州圣马利斯的1个工厂拥有1000名员工和约200万平方英尺的生产空间。他们制造的产品包括装甲驾驶舱、车门、车体、炮塔、底部装甲和舱口等结构件，还生产机械系统、复合橡胶履带以及远程导弹发射器的结构和组件。然而，莱茵金属对 LOC Performance 的兴趣远不止于帮助赢得未来的美国陆军合同。赫杰表示，他们的下一步是接手澳大利亚和欧洲的市场。例如，在欧洲和澳大利亚，我们有大批订单需要炮塔结构，而这家公司可以完美地融入其中。此外莱茵金属一直以来都通过购买来获得坦克和战斗车辆的履带，这次收购让莱茵金属有机会将部分生产内部化。
莱茵金属美国子公司希望能在今年年底前完成这项美国本土首次收购的监管程序。随着 LOC Performance 的加入，莱茵金属在美国乃至全球的房屋市场上的占有率将会再次得到显著提升。本期视频到此结束，欢迎各位在评论区留言讨论。我是大兵，我们下期再见。